才正式开始，害怕丢脸，头前不会太直提，实力还是要被预计，随便遴选根本没人骂你，全力以赴必须的，拼到最后定量那是肯定的击败所有的考验，一起分享生命的滋味 ，Hell yeah！ 常常无边手机的闹钟醒了，谁幸福拿起了我的后背包，面向新的挑战，新的目标，管它有多少，呼叫，寻找，真兴奋的跳跃。新的一天，幸福就挂在嘴角，迈开脚步，未来在等我去创造。相信的鼓励，选择将明亮，永远陪伴，就不该苦恼。打起精神，勇敢，让你知道我们的目标。为你，我们才能向前跑；为你，充满勇气的心跳；为你祈祷，热情燃烧，超越自己梦想，绝不停靠。为你，我们才感到骄傲；为你，有希望才会疯掉。因为有你陪伴，感动拥抱，忘记所有。去哪里啊？哎，不拿走，不拿走，不拿走，板子还我们了，板子还来啊！哎，板子还来，去抢回来，加油，快，跑！你怎么可以拿走嘞？哎，来，阿俊，板子要还我们啦！板子要还我们啦！这是启动的。要干嘛？任务板被抢走了。拿走了。那我就休息喽。我继续睡喽，晚安。建议不要，晚安。真的建议不要。为什么一开始就这样偷拍？大家都走了耶！哇塞，都走了耶！哎，板子怎么回来了？啊，你们也没有讲一下，你们很过分呢！你们自己板子被偷走了，然后我这边等你们，没有头是抢，也不出声音。请背零食前往大门口的零钱、零用金啊！刚睡醒嘛。如果他一定拔起来，他会。这是谁啊？如果拔他银钉会不会很过分？你们怎么有空做这件事？在干嘛啦？小优，赶快要出任务了！哎，你没有听到你的闹钟声了？哎，你的帐篷怎么塌了？地震这么大，太夸张了！你不用睡，没有要睡，你要醒过来，要起床，你要醒过来，快点，小优，你就发9点。快点啦！你可以去请款呢。你这个地震很扯，你这很扯哎！为什么可以把帐篷炸成这样的？真的是，我帮你撑住，你快点，才有空间，你快点出来！我们刚去比完赛了，我们刚过了一关了。赛了，对啊，我们还比完赛了。发9点啊！哎，我跟许梦哲看到任务版，我们都还没有去过任务，我们现在解救你哎。对，可是是发9点，是发9点，发对啊。对可是他刚突然间就是叫大家起床有任务啊。音乐，还有一个人没醒。没醒哎，还有没醒的？对啊，对啊，还有一个没醒。徐诺也还没醒。对，他已经在这边看你们。你看到了，他突然看到了，他连帽子都戴好了啦，拜托。因为那么大声，你都没有听到吗？不是，而且我去
我去洗手间，然后刷牙洗脸出来的时候我才看到，然后等于是说他放音乐的时候我根本不在这里，然后回来的时候我就想说为什么你一集已经在拍了？哎，我没有过，应该是要怪圈圈，但很少。我正要过去的话呢，君君就刚好一出来。然后君君就非常淡定的走到喇叭旁边，把声音调小。好吵！不要录了，我要睡觉。太吵了，所以就关小声了，是不是？所以我们没有，我把它关掉，我不是关小声。不是你没有听到吗？我真的完全没有听到。他爸很大声啊！真的。Gino 都完全不知道发生什么事。对，后来是出来去刷牙的。这是 Gino 人生第一次录影。哎。感觉睡得还蛮好。对啊，感觉睡得里面。哪有我冷爆了？里面好像这么多被子。我就是有什么？你有3坛被子。我还睡到一半起来找被子，然后有什么都往里面塞。它里面的棉被堆起来比厚哎，那个地垫还厚哎。你这么厚哎，完全没有用。这样会爆汗吧？这样在一个人身上怎么会完全没有用？我到现在还是冷的。你真的好夸张哦，好冷哦。干嘛啦？哦，出了那个，几点？6点。睡觉，洗澡吧，然后出任务去。要干嘛？我们先去把其他2位主持人吊起来，我再宣布是什么人。相处的时候会入睡。看好了，安定。你在睡觉还是起来？我睡觉啊。起来，你是裸体吗？不行啊，我不可以啊。不行，你至少遮一下。哎，你没穿哦，超恶心的。你们很夸张哎！哎，你穿，哎，他穿芥末绿内裤哎，我也看到了，好恶心。你干嘛啦？那哥哥，你很缺呢哈，你有接那个抓猴的对不对？我刚有活脱脱觉得自己原来他是芥末绿爱好者。我们要续杯。早晨有这样的阳光，很好哦。那干嘛？刚刚现在我们现在刚起床，我们那个mini bar 有咖啡，我泡几杯咖啡给大家喝。好，好不好？泡一下咖啡。不要一醒过来，饥饿任务就开始了，已经不能喝了。我们现在还没醒饭。你是被顶靴是不是？欢迎收看《奇乐游戏》，今天又是美好的一天。我现在好早起哦，大家好早哦。你们知道现在几点吗？我给大家看看这个时间，5点35分了。而且我们昨天收工了的晚上时间，我睡觉是12点1点，所以我大概起床乱走睡4个多小时，4个还不到小时。所以我现在要去找今天要去搭热气球的伙伴。2步，3点就到了耶，好近哦！希望他会起床。但我听说他睡觉好像，就是早上下半身是没有的。Room service，room service。
OK， 你身上有穿吗？你有穿吗？我没有穿啊，太好了，出击！你没有穿裤子。好了，你先把裤子掉啊，你把下半身遮起来，我带了大队啊！上半身有穿，不紧张。等一下，你把裤子穿好。你知道我进来在找你干嘛吗？你不上厕所，你找我干嘛？只有我们是一起说要去看热气球。我们要一起说去看热气球。没有吗？没有吗？这不是你说要去看热气球了？然后我问你说你敢不敢？不敢啊。对啊。大爹说不恐怖啊。对啊，所以我们两个一起作伴，但是我们还有一个，还你想拉5个人？还有5个人？没有了，3个人哦，昨天讲好3个人。你好香啊！你好香。被我讲，我刚刚也说你好香啊，这样。你再找1个人。赶快出发！哎，刷牙！干嘛了？我们帮你刷牙。你们好夸张，干嘛了？你，我们去厕所，我们帮你刷牙。干嘛了？你这，我这一块是要遮这里。我们帮你刷牙，快点！我们赶快，热气球要飞起来，飞走了啦！热气球要飞走。我是要去气球的。啊，你要热气球，热气球，赶快来帮他抓头发，梳子。我还没有我这样一脚会不会有点太受宠若惊了？你那样遮好你那样裤包不行你是大姐，不要让裤子撑不开，被打结了怎么办？好了，可以漱口了。为什么我要喷水啊？就这样就好了。要洗脸啊！老板，安全。可以让我打扮一下吗？我们去房间等你哦。等一下。要飞走嘞。你也是素颜哎。对啊。哇，我是你的上一个受害者。对，只有我不是。就他是完妆。我帮他拿那个，然后他还说，哦，你现在很漂亮，真的很漂亮啊！观众看，他自己完妆，然后就别人素颜，好帅哦！你素颜真的就是，我都没看。对。平常不是都素颜吗？我们可以进来吗？对啊，我们已经进来了。你还说我们可以进，我们已经搭进来好久了。还要假装问一下，我们帮你穿袜子，快点啊！时间紧迫，快点！不用，我有些事在。快点！我想请问一下，为什么是我？你因为你喜欢outdoor，你喜欢大自然啊。对，你崇尚大自然。可是可以4个人吗？管他的，最多3个。一定最多还是拉他去，然后帮我们侧拍。看不出。假装我现在在睡觉，然后就去敲他们，然后把他敲醒的时候，我们就走。这些是你啊？哦，我们以为是要找刘福哥啊？对不起，然后就。这样可以。